我配合一下，来来来，哎，乖了呢。这个打这个。哎呦，哦，辛苦辛苦，辛苦塞了，辛苦辛苦，太辛苦了，真的是。妈妈叫你要屏住呼吸，屏一会儿然后就可以。哦，但我看他好像也不是很辛苦那样，不痛苦的他打的。我们人觉得很不舒服的哦，长，但他觉得没啥。啊？是不是？佢好似幾中意睇住呢個嘢喎。他說：“當然了，我以後是小。”